我们今天有 Livestream， 然后我请到了我一个朋友，他是 Dr James 吧，他现在是在做 acupuncture， and then OK， 反正我们只是在这边闲聊一下，然后他最近说什么，你的 clinic name 叫什么？什么？为什么你叫他 Avante？ 就本来是想说取一个名字，就是继续进步的意思。真的吗？对对对对。所以那个 Avante 是 French。 Spanish。Spanish， 为什么你要讲 Atas？ 因为我可以在这边念书啊。哦，真的吗？对，我会讲 Spanish。哦。对。Then， I thought is French， you know。No， in French I don't know different word。 So you mean the Avante means progress 啊 ？Yeah， progress。 Oh， really？ Yeah。 哦。是往上进步的意思。 OK， 好啦，所以你最近怎么啊？刚才讲什么 ？OK， 所以这个人他现在是颈项痛，然后 elbow 又不知道做了什么，是为什么伤啊？去划船 ，kayaking。 哦，所以你现在是有 new sports 啊 ？No， it's just stupid. We went to Malaysia, right？ 然后 our friend say, oh, let's go kayaking. I thought we just circle around the bay. No, we circle around the whole island. Take two three hours. 这个是几时？ October。 Oh，really? October last year? Yeah。 哦，所以从那时候啊。对，因为风浪很大嘛，所以我就右手要一直就是 hold the stay tight right side right， 才不会船才不会翻过去。<笑>然后就回来就觉得，哎，奇怪，又没有什么打到球，为什么手很痛？哦。然后想一想，哦，想起来是 kayaking。 而且没有穿life vest。哇，这个你也在这边讲啊？<笑><笑>全部人都没有穿，几个人？一二三四，kayaking。五六七七个人。Really？四条船。哈。都没有人穿，我们都以为在背里面，结果那个 leading 那个就带着我们就出去了。哦。对，然后可是他讲，后来我们回到岸边，他讲嘛，他就说就是因为。 你那个 show 越靠近，那个风浪就越大 ，OK， 所以你就会很担心要翻过去。你如果越出去，风浪比较小啊。然后说哦 ，no wonder， 对，所以OK，等下，虽然你伤了过后，我记得你有 text 我，可是他现在你又来几个月没有出现，太忙了，就他的 make appointment， 要咯，这个大忙了，要不他很难，所以他家可能会订立要2-3 months。 对啊，不，你好难过、哦。什么不我好难过？是你们，是你很忙，不是我很忙。<笑>对啊，我下班之后你都已经太晚了。哪里有吧 ？Anyway， 所以他过了什么？我去看其他的第四人都没有用。哦，越增越痛而已。呀，所以他现在，所以说啊，我们真的几次聊。第一次非常有效。呀<笑>、yeah, ，OK， 所以我们该呀，就是讲，然后他被我拼在这边。<笑>然后因为他很忙，然后呀，我就不要 waste 他的 time for live stream。 Anyways， yeah， then 你怎么现在就是很忙你的 clinic， then 又找不到护士。OK， 他需要护士哦，我帮你，他需要什么护士还是 clinic assistant？Dental assistant。He is hiring dental assistant。 Yes, so whoever wants to work for him, please contact what Avante. Avante Dental. 等一下，我会帮他起针，然后大家看看他的庐山真面目。这个太无聊了。这个自入性行销。哦，然后没有他讲你什么？所以那，你最近一直在做梦，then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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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笑>就很奇怪啊，就睡觉都会一直做梦，而且梦都很精彩的。然后那个什么，刚才讲有一个是什么，那个蛇的，梦到一只大蛇在我后面在保护我，<笑>然后起来 Google 这是什么意思？所以 what is the meaning？ I forgot it. I forgot it.
Something good for people. Let me go and Google for you now. It's about the snake, is it? Yeah, big snake. Behind, ah? Yeah. Snake behind in dreams. Snake behind me in dreams. What does it mean? Typically, it represents a person in a dreamer's life who has it as a bit low, dirty, toxic, or poisonous behavior. No. Say. That's different. I check if a business is good for business. Oh, it's good for business? Yeah. Really? Yeah. So it's a morning star, so it's a queer. I don't know. It's a mixed business or something. Oh, is it? Yeah. So need the business in that how? So you need to Saturday Sunday you do the man? Saturday alternative. Oh, Saturday alternative. Sunday off. But he's a perfectionist. That's true. So, that clinic assistant 要什么? 医务课医务, 该我, 要可以课他, 这个, perfectionist. 所以什么你那个什么你的那个什么啊 crown 啊 还是那个 guard 做不好你会弹回去 做不好就不会给丢人了 把你的private anyway 这个人是溜然后属龙 I don't know what it means. So we have to find a lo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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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或者 Gemini, Libra, Aquarius. That's almost everything. No? So 那个 Air Signs, 那个 Gemini, Libra, Aquarius 是可以 work well with you. I have no clue. 你, okay, 我看一下. 哎呀, anyway, 很哦. Okay, 我把他的那个 neck 拿起来 so 它可以 turn his head. Are you okay? Yeah. Okay, 你可以转你的头 and say hi. 把那个手不要动先. Yeah, this is what is happening now. 等一下看不到 actually you are in the screen already. Oh really? Yeah, yeah. Oh, yes. 把这个东西是弹出来的啦. Yes. Hello. So yeah, 我们是什么啊？是六年前呢 ？Meet. Maybe 5-6 years ago. So 你的 story of how we met 跟我的是一样的吗？ Yeah. Pacific Plaza. Yeah. 什么？你是那边的 dental surgeon？ 对，然后我就搬一个病人，然后我就背受伤。哦，是因为这样好，我忘记哦。对对对，那你就帮我折，而且真的是地方很奇怪。手啊，是吗？真手背受伤，真手。对对对。对。然后就好了，一次就好了。这个我不懂哎，是一次就好没？对，那天你就叫我说你动动看还会痛吗？我说还会，那就你就针另外手的另外不同地方。啊。然后就。哦，这个我忘记哦哎。对，在手背上。 对，然后就好了。哦，把一次而已啊。对，一次就好。啊，到底有看我 repeatedly for？ 没有 repeatedly for， 就是我。是我什么 ？For muscle relax 咯。对。没有啦，而且他有头痛问题。那时候。但把现在是有自己的那个 clinic 头更痛。没错。 HR issue. HR 咯，他在请人呢，大家支持他一下。你的 social media 还很 live 的吗？很少吧。你没有 IG 那些啊？有，但我可能没有太忙了，没有时间。但你都不需要 right？没有时间 update。啊。对。嗯咯，那你有没有出国？去年有很多。去年。工作。
我有资料说过的，下下礼拜要去 Jakarta 讲 Team Lectures three days。嗯哦，他是呀，他是 PhD。呀，那什么，那讲课那什么，然后再就去 Brazil 去学东西啊。对，去 Brazil workshop。哎，那这个人。看到，而且最近什么还在看风水，也是哈 ，interested in that。看看喽。哎，那你的店没有没？你的 clinic 没有弄？没有。那为什么没有叫我帮你？啊？你会看吗？我刚看，我都已经我有忘买 service 哎。Oh really? Oh my god！ 我那时候不是跟你讲了咯？不然你这个太贵了，你请不起。呀呀呀呀！我会砍死你。没有啦，我也有请假，没有啦吧？你那边都不需要看的嘞。他说，You never do is it? Really? 哦，今年牛今年什么兔年，年你属龙。我有听他讲什么太太水。嗨，啊。Not so serious, not so serious, so it's okay. 我要看你的 unit 的那个方向吗？这我改不了了，所以就不要看了。呀呀呀！他那时候呀，直接就爱上了那个 unit， 就来了。直接看着觉得心情很好，就直接跟他。呀，本来要做你的 neighbor 做不了，因为他们不要 TCM 在我那边。没有啊，有 TCM， 把他们不要再多一个 TCM 了。对，我就这样咯，来我的嘟嘟款。好啦，你还有所以你是很 supportive of TCM 的是吗？ True。 你从小有没有看 TCM？ 有，我看 TCM 长大的。你是吃中药吗？吃。那你有针灸吗？小时候？小时候长大才有。哦。Teenager 才开始打球受伤咯。所以台湾那边有，所以就是看台湾那边的啦，是吗？没错啊，很 popular。等你出国留学过后呢？在美国找不到嘛。OK， 美国没有 TCM， 那就每次回台湾的时候看一次。啊，你没有 TCM？ 美国没有这种，真的吗？ In depth， 嗯，就是没有功夫很好的，对，没有吗？开药而已嘞。就是真的没有厉害的。OK， 对，变得很 too westernized。啊，对，没，就是我在 Boston， 现在好像 California 有一些啦。有啊，从前在 Boston 是没有的。OK， 对。但什么 Japan 呢？ Japan 其实也跟这里不太一样。呀，它的是很 soft 的。对。嗯哦。So OK， 说、so, 你是 dental surgeon 呢，可是你，因为 works 咯，而且 sports injury 最好还是目前遇到最好的 injury treatment 还是 TCM。哎，那你有没有碰过那种你懂可以止痛对吗？对。Acupuncture 那个 analgesic 就是有麻痹，我看过。你看过吗？不是我做的，是我以前一个 TCM 帮我推拿的，他有一次牙齿痛，他就自己针印进去就不痛了。等你帮他，然后到他下班之后才来看我。哦，等你，可是你治疗别人的时候，你会打麻醉药对吗？对。等你有没有踹过针灸的？不要打。我听说可以。对呀、啊，对呀、啊。我听说可以。那你有没有叫我去踹？OK 咯，我下次帮你看。那要找谁？要找急救？他比较，我分组做这种 experiment， 太搞笑。Anyway， 呀，呀 ，you should try。Anyway， 呀，这个要找看有哪个 patient 愿意做这种事情。No， 呀，说什么？反你没有用 TCM 治你的 internal health。有啊，哪里有？我只是治过你的 spot injury 而已。有，我哪里有治过你的那个什么？从前有。Did I？ 对，没有，不是你。啊、哦，不是我。有时候我回台湾看。你最近一次吗？没有，很久没有了。哦，反正现在也没有什么事情吗？做梦、哦。就是请不到人的，请不到，头很痛。为什么一直请不到人？因为太 professionalist 了，这个没有，因为好像全新加坡都诊所都缺人。哎，爸，你是可以请 Malaysian 的 ，Hello all the Malaysians， 哦、PR right，PR also can right， PR can. No， 啊，
then 什么就是需要 assistant 啊? 对,等到 assistant. Okay, while we do this, 我要找一个东西 support 这个 laptop 吧,我跟你弄这个, 要不然太 waste time 了。 然后要换个 换一个 position 这样。 Okay, 你要不要 try to move 一下看看。 painful? 我完全是 No, how is it? 比较不痛 真的吗? OK, 他是第二次来看我 for他这个 shoulder 什么 elbow injury 啊? Yeah, golf, golf elbow golfer's elbow golf. Yeah, it's better 这个地方会痛 我再上去一点你要很像我那个地方会跑你要 stretch 啊 hyperflex 这样就不会啊 对非常酸为什么会酸呢为什么有的会酸有的是会痛有痛吗你不是跟我讲都有酸而已这个是酸酸对啊这个很酸为什么呢为什么呢因为就是等太久没有治对啊因为大家相聚太难也没有是你没有时间下来 他还单身哦所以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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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单身哦所以
为什么会紧紧的感觉？什么是痛啊？你妈是会有紧紧的感觉。耶！等一下，我这样按会出来，会出现一个，我感觉在这样。是 stretch 啊。就是我这样按的时候，就会那个点就会出来了。我有震到吗？啊、这里，这是个硬的地方，再往上，再往上一点，在这里。对。我给你震，你自己来吧。啊、哦，好酸、啊！对，这个就是个点。这个点很容易跑掉，所以哦，对，就是这个点，就是这个点。因为通常因为我震到，我会也很嗨。你的手会有感觉是吗？呀、yeah, ，我会有感觉的嘞。Then like 我肚子也会有感觉。真的会拉肚子？没有，意思我的肚子会有感觉，不是你的肚子。可以吗？哎，有吗？我在找那个。你是 exert certain pressure certain angle 就对吧？对啊。
不要这样 professionalism， oh my god， 很尴尬。有没有？还有哪里？啊，就这里。这个。这个凹进去这个。凹进，换鸟对吗？对对对。那个 position。对对对。哦，对对对，啊，这个啊，对，哇，这个真的有。Okay. 上次你有转到这些没？应该都有吧，可能就是没有完全好，还是去打球，又去一个。呀、OK， try。你一直在做梦啊？每一晚吗？没有，你在做梦、啊、昨天还前天是梦到去那个世界大战去救人。这是你的 past life 吗？那你没有去 check 那个是什么名字？没有 check 啊，这好像是 past life。 对对对，哇，救了好多人，救了好多人，就醒来好开心哦。那你没有被炸到？没有啊，就很英勇啊，就很 brave， 救了好多人。然后什么？对，就是有这种很好玩的梦。没有，是你要睡觉起来之前是吗？等你感觉你不会，我刚刚做完这种梦醒过来大概是三四点。哦，所以是吧？对，那我就看一下时间，然后三点多还是继续睡好了。等你还继续睡？可是继续睡有时候会继续 continue。就是故事会。你真的是有一点失眠了啊！可是梦起来醒来很愉快的哦，很精彩的哦，哇！不是那种累的梦哦，很好玩哦。OK， 说你救人。OK， 那你今晚是不是要连续剧集？知道，所以每次都每天晚上演的都不一样。对 ，OK， 那个手，呀、yeah, ，他其实在失眠。你还买一本书啊？什么一本书？解梦的？哦，没有啦，就是 Google 而已啦。这里还是靠近。Is it the same？但是对，还是 getting better， 但是靠近进去那个洞，你懂？对啊，哦，对，就是最。你每次讲对的对，可是他这边又没有哎、欸。就是好很多，可是那个范围变小。哦。对，可是还是在同差不多地点，可是范围就变越变越小这样子。哦，所以你 OK， 只有你 exit 才有哈。你看像 exit 就只剩一个小点，可是你呀，这样子没有，不像不会，就这样，要这样弯的，这样拉直不会。OK， 刚拉进来拉直会对不对？把那个紧啊还有吗？那个马色啊，欸、那个马色紧还有吗？你前面马色紧，还是我今天早上去 lifting 的原因？还是我今天早上去 lifting 啊？有没有好一点？好很多了。把你一旦去。Lifting， yeah， then 就会，就会开始啊。Then this one will， 这个没有，没有了，刚有。啊，没有。你啊，没有 trainer 的吗？没有，那个 trainer 都没有我厉害啊，就找 trainer。真的，因为设定，我十七岁就 training 了，穿的懂都没有我多，而且还他们 anatomy 还没有我好。呀呀，这个 I agree， 因为你是 Western 好的。这里这里，嗯，对，再往前，啊。今天你没有回去台湾啊？哦，啊，等一下，那聊个天，像关公刮骨那种，哦，还能够下棋。Okay. 就是这个点最痛，目前点最痛。哇，真的是这个点最痛，对不对？有没有？有，好很多，好很多。还有吗？没有。对，刚刚那个点最痛。啊，对了啦！对，刚那点。说你压什么？还有什么动作？真的，要给你一个 tennis racket。什
么？就是那时候我们在打，就是那个小球的时候。把你这样子捅上那个。这样子不会，这样子不会，这样完全不会痛。那是什么动作 ？Backhand 也不会痛，那种球很小的时候那种。也不真的是 volley， 就是那种有点像那种我们叫什么，那个叫什么，那个叫什么 slice， 嗯，有点 slice， 但现在没有，现在不会痛 ，OK 啊，哈，不会痛，应该 OK 了。啊，可是他再去打，我下礼拜再打两场球，再看。好了好了，你要呼吁一下你的 Avante 啊，要请人啊。OK， Avante， come to fighters。呀，要挂上去，他急需需要个 assistant and a what girlfriend？ 哈哈哈哈哈！太贵了，不行，这个太那个太贵了。什么太贵了？好啦，好 ，OK， 我们就这样 end 了。Maybe 他会再 come up again next week。OK， 拜拜。很无厘头的嘞，这个。哇，你 live stream 是。